让感冒的爸爸好起来。你怎么还在睡啊？都已经9点了哎。我喉咙有点痛，感冒了吧？那可糟了。啊，好像有一点发烧哎，躺着休息1天会比较好。哦。哎呦，不过伤脑筋了，我现在又得出去一趟才行。没关系，你就去吧。可以吗？不好意思啊。哦。你就好好的休息，快点好起来啊。好。哎呀，好久没有像这样清闲了。豆干铁拳！哎呀，妈妈呢？他出去了，他看了一下大拍卖的传单，应该是去百货公司。他就把你们2个丢在家里啊？你说对了。咦，那个家伙！你放心，我会负责照顾爸爸的。爸爸，你要去躺着才行啊！你是我们一家的电线杆，怎么这么不自爱呢？应该说我是一家的支柱才对吧？算了，你不用照顾我了，只要安安静静让我睡觉就行了，好不好？啊，遵命。谢谢你啊。有没有什么地方痛啊？喉咙。那有没有哪里会痒呢？没有。有没有哪里会冷呢？钱包里面挺冷的。啊！怎么了？不好了，你烧到371度了。应该是37.1度吧，那没发烧了。一定要快点冰冰。不用了，那样并不算发烧。你这小子还挺会照顾病人的嘛。这小子真的长大了。哎呀，干什么呀？这些冰块到底干不干净啊？我来看看哦，这里有没有问题？心脏好像还在动的样子。如果不动，我早就死了。拜托，别把我当玩具好不好？哎呀！这样下去恐怕会撑不了100年了。一般人也很难吧？小葵，你不要闹了。如果迟了一步，那可就糟了。我来帮你打1针好了。好，你要轻一点。这很痛哎，离我远一点，不要被传染了。人家可是担心你耶。少啰嗦，你带着小葵随便到哪里去都行。演员先生，你现在觉得怎么样啊？我觉得全身软软的。哎呀，你烧得好厉害哦，很难过吧？你不用担心，我们会把你医好的。好。爸爸，你还好吧？哎，你们2个不用来了，闪到一边去。谢谢你这短短几年来的照顾，你要和妈妈好好相处哦。你们要去哪里啊？哎，小心，小葵。是做梦啊。小心，小心，小葵。谢谢你的照顾，你要和妈妈好好相处。难道说？小心，小葵，小心，小葵，小心！不在这里。你的感冒已经好啦。先别管这些，小新跟小葵他们出去了。他们出去了？去哪里啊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啊，我已经到处都找过了，可是找不到。他们2个
会不会是到朋友家去玩了？不过小新会带着小葵去，这就怪了。哎，都是我害的，因为我叫他们随便到哪里去都行。哎呀，我看我们还是先打电话问问看好了。他们好像也没有去郑雄家哎，都这么晚了，他们会去哪里啊？该不会出了车祸吧？该不会被绑架了吧？不会啦，不过他们都像我一样可爱，这就难说了。我看干脆还是报警，请警察帮忙找。冷静下来，我要拨119。哎呀，不对，是110才对。喂，你好，我有2个孩子不见了。对，一个叫演员新之助，今年5岁。全部都在耶，小新他们应该没有到外面去才对。啊，这么说来，睡着了。哎呦，你也真是会找麻烦呢，应该先看清楚嘛。你还敢说我呢？我就是不舒服才会在家里睡觉，你出去就把孩子丢在家里。睡得真舒服。爸爸感冒好了吗？就是因为你们这2个小鬼，害得我的感冒变的。阿啾，阿啾。来，爸爸，快把杯蛋酒喝的。哦，谢谢啊。这锅炒面你快点趁热吃了，要快点好起来哦。眼睛千万别离开暖炉啊！这个暖炉也买了好几年了，我想买个新的，可是这个根本就还没坏嘛。如果爸爸放在2楼偶尔用用的话，是还不错啦。再买个电动的好了。感觉时间好像就这样白白浪费了。我不会就这样一下子老了吧？哈哈，每次到这个时候肚子就特别容易饿啊！烤地瓜，烤地瓜，正是时候哎！我看这应该没问题才对吧？再不来买的话就要走掉了。不行不行，快去拿钱包，买地瓜买地瓜，买地瓜，我要买地瓜！另外一个我要里面那个大的，好不好啊？700元这样就划不来了。哎呦，我每次都跟你买，你就优待一下嘛啊！真说不过你，那我给你这个大的算800元好了。还是700元？太太，烤地瓜，改天再来哦。呀吼，热乎乎的，趁小新还没有回来，快点吃光光。味道真香哎！怎么搞的？早知道我就速去速回了。要把这擦干净是很容易了，为了要买一个大的地瓜，却反而浪费了这么多的柴油啊！不行，这可不行，必须珍惜有限的资源，用爱支撑一个家的家具。哎呀，真是臭死了！不过能够多回收一点就是一点，不快点，小新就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说人人道。这是什么？没有什么啦。中年欧巴桑做的事真是叫人无法理解。你以为我喜欢这样啊？有没有什么我能帮忙的呢？没有。你不要找麻烦了，快点跟小葵一起睡午觉。
啊，小葵起来了，怎么偏偏这个时候起来呢？小葵，你到那边去，千万不要过来啊！哎呀，我叫你不要过来！哎呀，不行不行，你小心，拜托你，我要先把这些柴油擦掉。可是我要吃这些地瓜。我叫你帮忙照顾小葵，你听到了没有啊？你也太快就发现地瓜了吧？妈妈，你也太小看我了吧！我这可是从柴油的臭味里都可以清楚闻出地瓜香味的小心超人皮，这是不管什么地瓜都可以吃得开开心心的小心超人嘴。哎呀，这是所有地瓜都会立刻消化光光的小心超人味。我忙得要命，你还跟我说这些有的没有的？你要想吃地瓜的话，就帮我看着小葵。真是的，我这样子还不是妈妈笨手笨脚弄的。哇，还留住了不少的柴油嘛！妈妈现在正在忙，你就在这里不要乱跑啊！我们两个来唱歌吧。妈妈去买地瓜回来，把柴油打倒了真糟糕。小葵跑了出来说晚安，妈妈和我一起玩好吗？哎呀，这样应该就行了吧？再用清洁剂擦一擦就可以了。你治好了吗？我刚才看过，我是很想吃那个大地瓜，不过妈妈那么小气，一定只会给我吃那个小的地瓜吧。小葵，你说你也想吃大的地瓜，什么事吗？既然你都这么说，那就没办法了。为了我这个心爱的妹妹，这就包在哥哥身上。不用担心，我会帮你去向妈妈道歉的。奇怪了，我记得地板的清洁剂还有啊。可是没有经过妈妈的同意就吃地瓜，好像不太好吧？有啰里吧嗦一堆，快让我吃地瓜！你的口气也太急了。有了有了，原来你在动我地瓜的主意啊！不是，其实我这是有原因的呢。你又想说这是为了你心爱的妹妹才会这么做的，对不对啊？地瓜！柴油！小葵！我回来啦！怎么了？我是想今天的工作比较早结束，我就从客户那边直接回来了。是这样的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那是我的，那是我的地瓜。对不起。烤地瓜真有小葵爸爸。妈妈根本就不在乎我怎么样。